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秀。2020年因为疫情的原因，注定是个特殊的年份。今年由于疫情防控，很多歌手都没有开演唱会，很多大型的音乐节也都取消了，很多想要看演唱会的小伙伴都翘首以盼。终于在昨天，央视国庆晚会给我们带来了疫情后的第一场视听盛宴。今天呢，又是央视的中秋晚会，两节的两场大型晚会，群星齐聚，共同欢度国庆，唱尽花好月圆。可谓是让我们过足了瘾啊！打开百度 APP 查看更多高清图片。今年的央视中秋晚会，筑路洛阳古都也从每年的现场直播改为了录播。据之前录播的时候啊，洛阳的小伙伴反映啊，称萨顶顶和周深合唱的左手指月非常震撼，隔着几条街还能够听到两个人直冲天灵盖的高音，强大的声压可以和烟花媲美。今天看了央视中秋晚会，听到了这首歌的完整版，确实不负众望，非常惊艳。两个人的高音美却不刺耳，辽阔悠远，空灵嘹亮，水乳交融。尤其是中间周深那一个转身回眸一笑的白衣少年和一个一袭白衣仙气飘飘的萨顶顶，一下把人拉进了嫦娥奔月的仙境，仿佛是置身月球的意境。海上生明月，天涯共此时，这首歌在此时真的是太应景了。月上中天，静谧而温柔，皎洁而平静，仿佛在圆月的天空有无数颗星星向我们眨眼。而周深和萨顶顶就像是两颗会说话的星星，用两个直冲天灵盖的高音触碰月亮，带我们在太空当中遨游，一路飞向月球，感受花好月圆的美。左手指月这首歌虽然听了无数次，但是两人这一次的首次合唱，尤其是央视的中秋晚会上面如此应景的情况之下，两人都身着白衣仙气飘飘的这一版左手指月更是带人进入到无限的遐想。中秋是一个花好月圆人美的存在，也是一个想象优美的神话。作为每年必过的一个大节日，传承下来，这一天呢，人们品月赏月，全民上下举国同庆。在中秋静谧的夜晚，如此柔美的月光之下，我们在高高的阳台观海，倾听歌唱月的歌声，没有比此时此刻更能体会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的意境了。人常说呀，月光如水，心静若树。在这团圆的日子里，感受平安幸福才是城市中人们永恒的追求。近日中秋听指月，时间如水，春去夏走秋至，时间就这样一点一点的流逝了。大街小巷，每家每户都弥漫着月饼的味道，实实在在的告诉着我们，看着中秋，实实在在的要。实实在在的在告诉着我们，看着央视中秋晚会，听着全星都在唱明月，不只是歌声里歌唱的，而是真真正正的告诉我们，中秋它来了。今年萨顶顶和周深合唱的左手指月堪称是完美啊，就像是神仙打架，太震撼了，直接让小黑感觉到被掀翻了天灵盖。很多人都说呢，今晚月明人尽望，不知秋思落谁家。之前呢，只是对于两个人的合作这首歌很期待，但是今晚之后呢，小黑彻底沉进去了，也应了很多小伙伴的那句话，我的天灵盖也离家出走了，怎么找回来呀？说起两人合作的花絮，这首歌两人没有排练，而合作起来呢却非常的默契。萨顶顶老师说很爱他，他唱得太好了，而周深则回应词儿写得那么好，唱得那么好，最主要还是长得那么好看。两个人是从心里面互相欣赏对方的呀。两个人也为大家送上了中秋的祝福，周深还被 Q 了，唱了一段好运来，真的是唱月送好运呢。央视中秋晚会，周深现唱陪大家一起过中秋，还发博称如果你没有和你的家人在一起，那就把我暂时当做你的家人一起过节日吧，还安慰大家回家注意安全，暖心劝导东西别掉了，歌好又宠粉。萨顶顶也发博感谢自己的歌迷，再次给大家送上祝福，祝大家吉祥如意，健康开心。说起周深和萨顶顶的合作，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之前两个人合唱过自由行走的花，也是非常惊艳的，和这首左手指月一样，有着惊人的高音，尤其是和音吟唱，真的是非常和谐的美啊。没有听过的小伙伴，有兴趣的可以去听一听，相信你会被惊到的。小伙伴们，你们喜欢萨顶顶周深的这首左手指月吗？周深第一段唱得很好，空灵是我想象当中这首歌的样子，第二段开始有些用力了，没有了灵气儿。最重要的是原曲一开场有一条和副歌一样的电吉他旋律线，是我喜欢的这首歌的灵魂所在，新编曲好像没有。结尾他说每一朵流云的色彩那一段呢，也是原曲精华，新版太快太短了，综上改编的有些可惜。周深的声音很适合，但是没有发挥好。周深和摇滚圈的合作已经不是第一次了，推荐去看一下去年的综艺一起乐队吧，周深帮唱的彩色的黑和再见萤火虫真的很好听的，所以这次声迷们才会对周深抱有很大的信心。歌词喜欢是喜欢了，一张美丽的剪影在星空里边旋转坠落，深深最后那一段好像是大大的天幕洒满了银河，大摇臂从最左摇到最右边的感觉，哇，圆满了。作为粉丝觉得这一次合作是挺好的，强哥音色也很好听啊，但我其实
实也好奇哦，摇滚圈对于这次合作评价如何呢？略略看了一下另外一个关于月下决赛的问题，对于乐队决赛的歌曲舞台发表看法是绝大多数的，汪峰老师和大老师的歌也提的不少，但是好像基本没有对这次的合作做出评价。木马刚出场的时候看了强强的造型就不太喜欢了，但旧城之王开口几句之后呢就开始喜欢了。强强的声音很好听，而且他的舞台效果也很有的看，开始还蛮担心他俩声音会冲撞的，看了演出之后又放心了，这两个人还是蛮惺惺相惜的。木马主唱谢强没有听他唱歌的时候就挺受不了他的打扮，可是呢决赛听了他歌之后呢就觉得他应该就是这种打扮，太配他的歌了。周深和他合唱的那首歌我反而会不太喜欢看直拍，因为我觉得这首歌少了谢强真的差点意思了啊。周深的歌声给这首歌增加了华彩，谢强的肢体动作和演唱给这首歌定了坚定的基础。周深这次合作和一起乐队吧不是一个层次，周深应该从这次合作学到了不少的舞台表现力，看他的国潮音乐节太撩人了。我希望周深能够多参与不同类型的节目来学习不同的风格，希望周深带来更多精彩的表演。原版是自怜自爱的黯然受伤独自疗伤的星星，合唱是就是暗荡也会有燃烧的力量，也会有一瞬耀目的光彩迸发再坠落的星星，有了自己存在的意义深深依然的咬字，感觉呢一下子把我的心揪起来又轻轻的放了下去，鸡皮疙瘩落了一地。他的声音和强强的声音交织，就像是星辰和夜空一样的和谐，有一种短暂而灿烂哀而不伤的感觉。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